老婆玩你没有用，还是要死了。看来这男人把话给弄忘了。行，一会儿走到他哭的时候。在这儿给个背着吧，今天我让你知道贪吃的后果。不说心中又不敢想，无法选择，爱比爱过像一场。说的早就会的。这只是我的虚伪思考。不就那么牛吗？我这个这个，你给怎样？哎呀，我去！